小黑，小黑，小黑，小黑。小黑宝，小黑宝过来了。刚才我去买了一点菜，然后看见小黑宝正好在外面。小黑宝好久没来了，真的好久没来了。来孵豆豆。小黑宝，小黑宝，好久没来了，小黑宝。你看来福和豆豆一直在我身边。给点这个给小黑宝吃，小黑宝不知道吃不吃啊？小黑宝来，小黑宝过来过来，来吃不吃？过来吃，过来吃，小黑宝，是不是想走了？小黑宝，小黑，小黑宝，过来过来。小黑宝有好久没来了，感觉有点生分了。刚才给的这个狗粮只吃了2口，以前有一次它独自过来，在这里玩了好久啊，玩了差不多1、2个小时，感觉它想走了。是不是想走了？门没有关，门没有关。哎呀，那就放你出去吧。好了，下次有机会再过来玩啦，拜拜。豆豆过来送了，拜拜了。